来一根油条呗，一根，这是两个一起的吧？对，两个一起是一对儿。哎呦，来一对儿呗，稍微小点的。行行，豆浆有吗？两块三有。来个豆浆的。一百个，然后三块八。行，那几点开闸的？这四点多闸卖的，八块一斤，八块。好嘞，谢谢。朋友别想太多，生活其实就像一首歌，总有悲欢离合，起起又落落。大饼子不输了。那些难忘记忆在心里无法割舍，别怕还有梦想陪着你度过。朋友们早上好，我是十年的生活，大家伙呢也可以叫我小龙啊。我现在太平桥走事啊，每个星期的礼拜六必须来这个市场啊。咱摊位已经摆完了，早饭我也吃完了啊，三块八毛钱解决啊。一百斤春饼，十个小米饼，哎不对，八个，昨天拿家吃两个，八个小米饼，十个锅贴啊，争取净手的。今天是入伏第一天呢，我早上我一出来，我感觉我还寻思立秋了呢，这家伙，啊，这凉味儿，这家伙真凉啊！我记得入秋都是那种浑身焦黏那种啊，没到中午呢，到中午我估计得热一会儿，真得劲儿啊！南方的朋友们是不是羡慕死我们东北了？是不？确实是凉快，那有点儿，那太凉快了。穿半袖有点凉飕的，吃春饼啊！4:58，啥时候小龙的春饼能做到这种程度就可以了。煎饼排队了，开始。这家伙，大叔两兜子两兜子买，真买，真是买茬啊！这是几斤呢，大叔？110多，12斤。好吃啊！买100多块钱的煎饼，这啥？一袋是一斤，两袋是二斤，一袋是10张饼左右，两袋是20张饼左右，两袋10块钱。这大饼咋卖？5块钱一兜，锅粗溜。吃大饼，吃大饼，老雷，吃大雷。32天，这是下雨啊！开张了，阿姨这斤呢？吃好了，吃香了。礼拜六来找小伙来，哎，入哎，我天天来，啊，天天来。入伏了之后，把这个饼，3天2天之内吃不完，3天之内吃不完就给它冻上，啊，一定冻上，别常温啊，常温该坏了。那小米饼、锅粗溜、春饼，啥都能选的，来，10块钱，阿姨，10块钱。春饼开张了，不出价啊，不出价不会扫不上你还会扫去，挺好，能跟得上时代。微信收款10元。好嘞，来大叔，好嘞，慢走。下个大饼吧，那大饼礼拜六下午都要来买。行行行，慢走，以后，哎，来两兜呗。大叔，是不是？对对呀，我看视频那个啊，小楼大叔。早上好，早上好。养个泰迪呀，这是。体型，体型，哎，这小狗真可爱。来，太平桥的乡亲，父老父老乡亲，吃蛋饼啊。10块。拍视频，大哥。你卖的是牛小肉啊？多少斤？19。两袋10块，一袋6块，是吧？微信收款10元。好了，大哥，好了，大叔，拜拜啊！慢点，吃不了冻上呗，随时拿，随时吃。冻上一缓行啊！一缓一疼，跟吸的一样。你没看我卖饼，我在家我都冻饼吃。我一拿家，拿家三袋四袋的。我想吃的时候拿冻箱一拿，不就缓。老有的直播就这点。啊，小楼，阿姨你好，你好，看我视频了。我拿一个先尝尝。啊？拿
还一个心疼呢。别说了，慢点啊。没事没事，但一定要冻着啊。拿出来一缓一热的时候，别热太长时间，热心一撕就行。啊，多过一撕。撕太长时间该那个碎了。何文明，阿姨，早上好啊。来俩阿姨。哎，就这不十块钱吗？那十块钱，你就这回家吃就行了。对对，回家吃，今天吃不用热都行，师姐。啊，完了回家开锅一吃就行。我最爱吃的就是我媳妇炸的鸡蛋焖子，一卷放点小小绿叶菜、小葱啥的，面的呗。面的，白面的。那不能是别的，那能是别的？白面淀粉，里面有点淀粉。啊，这啥做的？对，淀粉软。这什么做的？白面淀粉，啊，有里面有点淀粉。再给我装两个。再装俩啊？是那个。回去一汤就行，一汤就行。哥，打一个鸡蛋。我看了没买了，好吃。都吃过一回。多钱？吃过一回了，阿姨。一袋6块，两袋10块，这拿不拿着了，阿姨？给你了。好了。买房子，你发大财了，你买房子。谢谢，发大财。这多钱一个？那个5块钱，小米饼。尝尝，好吃。都回的户，阿姨都知道我周六来。每个星期就礼拜六来，一会儿回来就礼拜六，阿姨啊，你春饼一袋6块钱，两袋10块钱，对，吃好了你就过来取了就是了。来买煎饼来了，他家那煎饼好吃啊，好吃，好吃啊。你看我咋卖那么好？6块钱就是两袋8块5，8块5了啊。不，就这个回去。我出溜大哥。哎，回去用不用？2袋10块，用不用搁冰？你今天吃热也行，不热也行。冻啊！啊，不是，我说这要是搁几天咋整？必须得冻，2天之后吃不完就冻了。啊，阿姨，一会儿过来人。哎，好嘞，慢走阿姨啊。哎，来吃春饼啊！卷啥啥味儿，啥都能卷的嘞。10块钱两兜。两兜，两兜多少啊？两兜吗？行不行，大叔？软和，可软和了。啊，吃软和了！你搁手摁一下子，啊，哎，细圈细圈的。那你这怎么？春饼6块钱一袋，10块钱2袋。6块钱一袋。嗯。拿俩。可软乎，可筋道了。拿俩吧。好嘞。你是事儿太大了，找小亮大哥，安排，安排。春饼再来2包。春饼2包10块。行，就这4、5块钱吧，这6块钱一包，10块钱2包，你就这样别买了，你看15块钱吗？这也4块钱。老爷子，行啊，老爷子，这酒账算的明明白白，明明又白白，钱到了，钱到了，快，多大岁数了？哎呀，73了。行，这酒账给你算的板板正正。哎，好，够不够用？够用。行吧，尝一尝怎么样？每个星期六来啊，小伙子。好，慢着，大叔。好了，身体健康。这个一袋6块，2袋10块，6袋，阿姨。6袋。这真是好不好吃吧？好吃，好吃，可好吃。可好吃了，好吃就行。春饼。方便。卷点土豆丝，卷点菜，吃着方便。卷啥啥味儿，啥都能卷的来。锅贴，锅粗了，嗯，10块钱2袋，10块钱14个，30阿姨，30，6袋。哎呀妈呀，坐车来回2点，来回2点呢。那我在锅炉厂吗？我上次跟你说。哎呀妈，阿姨在锅炉厂。微信收款30元。好嘞，阿姨。那个给我们电话。电话呗。好嘞，阿姨。疼也行，不疼也行，熟的，疼一下更筋道。吃春饼了，来，最后20分钟，1袋6块，2袋10块，阿姨拿吧。最后20分钟，赛事了，收摊了，便宜了，来，2斤春饼10块钱。吃春饼，吃春饼啊！哎，这小狗挺胖乎啊。卷啥啥味儿，啥都能卷的嘞。大虾都卖没了，兄弟。行啊，今天站起来了。你看咋的，得过把年呢。春饼，这个直接吃的，卷菜吃，阿姨。回家不用做了。啊，不用热，熟的，你热一下也行，不热也能吃，因为那是熟的。这个呢？那个是锅粗的，5块钱一袋，7个。吃春饼啊！
这是273的现金，朋友们，咱现金是收了173，然后这是100块钱，咱拿出来再找零钱啊。微信呢还收了200多块钱，支付宝收了几十块钱，卖了400多块钱，卖了79斤春饼，10袋小米饼，4袋锅贴，锅贴剩6袋，春饼剩21斤，好像是。没卖完，没卖完，反正今天也还行。小米饼跟春饼，小米饼跟锅贴能把费用出来差不多，因为30块钱费用嘛。然后春饼呢就是咱净挣的了，春饼纯利润100块钱啊，100块钱，来去掉油钱能挣90多块钱吧，纯利润。然后我估计我下午赶上下午吧就能去取冰棍去啊，下午得去取冰棍去。取冰棍儿，晚上还能卖一阵儿，然后剩的情况下就放冰柜里一冻，明天也继续卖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回家了，感谢大家观看与支持，拜拜，朋友们，拜拜，干就完事儿了。